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4年4月19日，这是今天第二场读报点评节目啊，给大家播报一些新的消息。一个是泽连斯基视察东部前线，乌军称首次击落了一架俄罗斯战略轰炸机啊，这可是大事儿啊！这一两天俄乌战争进展的不太顺利，这个俄罗斯因为有中国的支持啊，有的是枪炮子弹。越打越猛啊！但是泽连斯基现在是捉襟见肘啊，主要是美国的这个国会正在这扯皮，这个共和党人正在杯葛啊，拜登提出的这个赞助这个方案到现在没解决，不过也快了啊，不管怎么样，现在出了一个新闻值得大家关注啊，也就是关于这个乌克兰取得的新的胜利，这是美国最近报道的。这可是大牌媒体的哈，可不是大忽悠。你们看，有些自媒体编辑得很漂亮啊，战场上，结果你看完浪费很多时间了。因为现在有些人会编辑以后很简单啊，编一些故事，然后一嫁接，一剪辑呀，搞得花里胡哨的哈，点击率很高，实际浪费别人很多的时间。你要注意鉴别啊，新闻，生命是真实。啊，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4月19号最新消息视察了乌克兰东部顿涅斯克地区前线。顿涅斯克地区的前线呢，并就战场局势和乌军指挥官举行了会议。泽连斯基在社交媒体上发了一篇文章说呢，他还访问了一个伞兵医疗排，并视察了防御工事的修建。他写道，必须在这方面做出一些努力，就是还要继续打下去啊。前几天凤凰网有一个假消息，说是泽连斯基这个贪了多少多少钱，不会的哈、啊。你想他现在每天都在前线，每个人都看到，这种人不会整钱，整钱对他没有意义。你就想想，在这前线上每一天每一秒就死掉了，要那么多钱干嘛？这都是一种外界对他的诋毁啊。那个消息来源就俄罗斯的媒体啊，就像俄乌战争一开始就开始造谣。俄罗斯杜马副主席讲了2次，说这泽连斯基跑了，跑到波兰去了，有鼻有眼的是吧？其实这种人，我跟你讲，他不会跑的，他跑早就跑了啊，他跑乌克兰早就败了，就因为他坚持下来了啊，能够站在第一线呢。你像他过去是个演员，演员变成丘吉尔了，这不是开玩笑的啊。你不管从事什么职业的人，打仗必须要进入战争以后，你才知道有没有胆量。并不是平常啊，不在你什么职业，有没有什么资历，说的长得怎么样，或者是大话喊讲得多好。有的人是研究军事的，你想讲头头是道，一打起仗就跑了，第一个跑了啊！我跟你讲了，你别看现在中共的军头什么何卫东啊，这些人瞎忽悠啊，你看他讲的什么别人的叫虚假战力，他自己能不能打仗都打个问号。人家张国侠不管怎么经历过战争，枪响肯定是不害怕。因为他都记忆犹新呢，你习近平也没打过仗，我跟你讲吧哈，他都根本领导不了军队啊。泽连斯基够猛啊，你看已经是坚持了25个月了，不是开玩笑啊，以小博大啊。你想俄罗斯是什么？全世界第二大军事强国，人是打出来的俄罗斯军队，不要忘了。说俄罗斯军队近日加强了在乌克兰东部的顿涅斯克地区的攻势，而乌克兰军队则处于守势了。现在战场发生变化了，原先是攻势是乌克兰，由于现在枪炮子弹不行，就是资源不行了啊，所以说这个是美国有很大的责任的啊。不过长远的利益情况来讲，一场战争靠外国支持，这个的确是无以为继，还得靠自己啊。这乌克兰警方警告说呢，官方警告说，俄罗斯军队在有可能在今年春季或夏季发动新的攻势。为此，乌克兰正加紧修筑这个防御工事，因为它处于守势了，那就工事特别重要，挖战壕深一点，藏在里边，这样步步为营，慢慢的守，等着什么？等着支援，这个是很苦的哈，就等着美国。当然，欧洲现在有些支持零散的哈，还是美国的问题。泽连斯基是在社交媒体上分享的视频显示，他访问地点是哪里呢？叫斯罗维安斯克城。而俄罗斯军队眼下正在加强与距离此城30公里的叫查西夫尔亚城的进攻，就他们现在正在
这个一个城市一个城，一个村庄村庄的打呀，战争是很不容易的啊，那都是流血牺牲换来的。说乌克兰军队是最高指挥官讲，全乌俄军意图在今年5月攻下这个城，并进一步的蚕食更多的东部地区。他说呢，乌克兰军队正奋力抵抗俄罗斯的进攻，就虽然没有武器了、弹药了，但他们还在守望了。乌克兰地区的官员讲呢，凌晨时分，俄罗斯导弹如雨点般落入迪米韦河市及周边地区。他为什么雨点般？他有的是，因为他枪炮子弹有伊朗支持他，有北韩，北韩就中共，主要中共。你看现在为什么中共反复报道这个重庆中欧班列，呼噜呼噜天天生产，那都是这些东西。我跟你讲，换个标签儿，他就可以运出去了。你看这个中欧班列讲的是中欧班列，实际上很简单的，你们都不知道，漠河、塔河、绥芬河，你看黑龙江省那个边境口岸有的是，中共造假太多了。你看改革开放年代那时候黑河，黑河我经常去，黑河那个市委书记给我介绍情况，说在那个年代，他们用那个一船西瓜，就到对面就能换到前苏联的这个车辆，啊。那时候也是啊，也国家也限制啊，他们都暗度陈仓啊。他们那些官员还到了周末过去看那个俄罗斯舞蹈，俄罗斯不有些艳舞吗？他们都去，那官员都拿着护照，那边境根本都互相都认识了。你俄罗斯也前苏联那个官员们也腐败，海关也腐败啊，给点什么罐头，给点食品，给几箱西红柿。那他根本就给你盖个章就完事了，啪一声盖个章，给你一个大，给你一瓶，给他一瓶这个高粱酒，是不是啊？这个都是这样，你何况现在也是一样。所以他这个如果有钱赚，说心里话，那个这些枪炮子弹换个标签，源源不断的运往了俄罗斯，所以确实是很大的问题啊。你看他用为什么用这个词儿，就告诉你这个意思啊。这个美国之音这个记者是很厉害的啊。这个枪炮子弹，你看俄罗斯的导弹如雨点般落入迪米韦河，而这个现在乌克兰打的时候啊，这个子弹、这个炮弹啊，有些设施还是就是节约，上面要求啊，说最近几周俄罗斯加强对乌克兰能源系统和其他目标的远端空中打击，加大了基辅的压力啊。说由于西方重要军事援助放缓了。他不是说不支持放缓放慢了，这个词儿用的哈。乌克兰库存量减少了，总统泽连斯基呼吁西方盟国紧急提供防空物资，就是以前这些物资啊随便的用，现在不行了，现在可能看住，这样打的时候你就小心了啊，就可能慢。他说，俄罗斯必须为其恐怖行为负责，每一枚导弹、每架无人机都必须击落，世界可以保证这一点。我们的合作伙伴有必要有这样的能力，就泽连斯基还在鼓舞他们啊。乌军击落了一架俄罗斯战略轰炸机，这是今天最大的新闻。我跟你讲，海外媒体已经报道了啊。基辅空军司令和军事顾问间谍机构表示呢，他们击落了一架俄罗斯的苏-22M3 战略轰炸机。该轰炸机在夜间远端向乌克兰发射了导弹，这是自俄乌战争以来啊。乌克兰第一次击落俄军的战略轰炸机啊！他说，这架战略轰炸机当时距离乌克兰边境是300公里，在领空，在俄罗斯领空上飞行了。那这是远距离打击啊，远端打击。因为情报人员告诉路透社，基辅使用了什么呢？改进型的 S-200 防空导弹，那应该是美国的哈，但没有透露导弹是从哪里发射。S-200 是苏联时代的远端地对空导弹系统，看来还不是这个美国的啊，是苏联时代的啊，这都这么厉害吗？未经证实的社交媒体显示，一架机尾着火的战略轰炸机坠到地面了啊！但是俄罗斯这个撒谎，他说这是他们故障引起的，他不承认是打的，谁知道呢？也可能是乌克兰忽悠，谁知道？这篇文章讲，因为美国之音还是比较中立的哈，他讲俄罗斯国防部表示，这架轰炸机在执行完战略任务后返回基地时，在距离乌克兰控制领土数百里的俄罗斯南部，叫斯塔夫罗夫波尔地区坠毁了。俄罗斯国防部说呢，坠机似乎是由技术故障引起的，也可能是飞行员给他炸了，飞行员反普京是吧？
这都很难讲了啊！是4名俄罗斯空军机组人员从战机中弹射出来，跳了。看来他不是炸的，他不是主动炸的，看来他们还是出了被击中了。那应该是乌克兰打的。俄罗斯当地州长表示呢，2人获救，1人死亡，第4人的救援行动正在进行当中。因为他那个都有弹射功能啊，一到关键时刻就弹出来了。你像那个，就像有的高档汽车一撞了以后，前面不有那个什么是吧？有这个名叫什么气垫是吧？气囊啊，叫气囊，缓冲气囊就出来了。说如果质量不过关，那玩意儿就嘣一声给你崩了，是吧？这很有意思啊，这个战争你这么看有打头，早了啊。这是一条消息，还有一条消息，伊朗不是昨天以色列不是攻击他了吗？以色列攻击他给我的感觉呀、还是美国之前讲的好啊，就有限这种打击。双方都是老大同意了，点头以后哄他一下，发泄不满，其实都是骗老百姓。那么，但是今天有个新消息是法国的啊，伊朗驻巴黎大使馆，领事馆发生了爆炸。哎，这个消息挺新，巴黎警察局4月19号宣布，在伊朗驻巴黎领事馆发出警报了，称有人看到领事馆内有人携带手榴弹或爆炸备信。警察干预后逮捕了一名男子，目前没有此人的详细消息。因为这事肯定是发生在，应该是发生在巴黎了哈。给大家看看，这是现场的一个大照片。你只要发生在以美国为首的七大工业国啊，这些国家都是保护个人隐私，搞得神秘兮兮，早了啊！只有拿到法庭上才能审判完了才能公布。警方称，该男子从领事馆里出来了，接受记者采访。啊，不是采访啊，讲错了。接受呢，这个叫 BRI，就是调查和干预大队，就当地警方检查。同一消息来源说呢，正在对伊朗领事馆进行检查。路透社之前引述法国欧洲电台的消息，一名藏匿在这个领事馆大楼内配有爆炸物腰带的男子威胁要引爆自己，就有那么个人溜进去以后，在这裤腰带上绑了一个炸弹。我要炸了，这样给他抓了啊！这么回事儿。巴黎警察局社交平台 X 上称，警察正在巴黎第16区，展开行动，但未透露更多细节。警方请大家避开地区。最近我看到很多巴黎的负面新闻，怎么搞得这么样？这么乱呢？说当年我去的时候，我是10年去的啊，我觉得那巴黎很好啊。可能这个形势发展现在不一样了，据说。现在法国好像经济也不景气哈，你只要不经济不景气，社会就有点乱了。路透社的记者在现场观察，伊朗领事馆附近布置了大量警力，其中包括什么呢？叫 BRI 成员，也就是调查和干预旅了。当地的应该是情报系统吧，是吧？法新社报道，周五伊朗驻巴黎领事馆周围设置了警戒线。警方即将采取行动，因为一名目击者看到一个男子携带着手榴弹或爆炸备信进入领事馆。也许有个人呢，手里拿着手榴弹，他腰上绑一个就是爆炸装置，穿个防弹背心进去了，然后有人就举报了，就这么回事儿啊。同一来源讲呢，警察局长叫洛朗调动了一支精锐警察部队，就马上警察就迅速反应，就给围住了。据现场的一名记者称，位于首都16区的叫埃纳大道的伊朗领事馆周围地区已经完全封锁，并部署了强大的警力。巴黎大众运输公司在社交平台上讲，通往距离伊朗领事馆最近的地铁9号线和6号线交通已经中断了。这个消息非常令人震撼啊，这是大消息。是我唤起我的回忆，巴黎的回忆，是吧？那时候刚出来是法国国际广播电台邀请我啊去做节目，我在这待了一段时间啊，见了很多的人士，留下很好的印象。那个法广这些编辑小记者们都是绝对是人才啊，以色留学生是吧？那肯定是英文、法文、中文那都是，用东北话好讲那都是咔咔的是吧？都非常好，语言很重要，你不会英文怎么能行？人家会法语呢啊。我看到他们非常团结，那电台影响大。在中共国有意思啊，就是很多的美国之音、自由亚电台都干扰，这个唯有法广它不干扰，这非常有意思。
你甚至有的时候在室内听啊，就它都不干扰，所以它的传播速度太广了。就电台啊，千万不要停止。这个东西是什么呢？长了翅膀到处飞，尤其是什么，它的主要的听众是在监狱里囚徒，有的是因为什么？那些监狱腐败啊，警察们为了赚钱呢，都卖这个德生牌这个短波收音机啊，到处卖。你不买，你得想买，为什么？他都有时候警察走到你身边，看没有人，怎么样？闷不闷？怎么不闷？在这里待着？他说，想不想搞一个收音机？想啊，怎么整？钱票给几个，咱给你买一个。你手里不有钱票吗？钱票是代币券啊，一张10块钱，你给他5个，50块钱，他就给你搞个德生牌收音机。但是有个什么麻烦呢？就是那个电池一会儿就用完了，耗电量太大了。然后你再见的时候，你光给我机器电池也没有了，放心吧，啊，下回给你整一个，啊，他再给你整个，你给他10块钱钱票，他再给你整一个什么？军用大电池，军用大电池怎么倒进来了？他不里边是警察吗？警察看着你，还有人看警察是武警，就外边小岗楼那个战士，他也想赚钱，你知道吧？就军用的电池是吧？那武警用那个电池是绿颜色一大块啊，给你连的好好，还给你焊上去啊，焊上去以后你就不用，用半年都行啊。但是你听的时候小心点，就有的时候叫警察看着他给你没收了。其实也无所谓，没收完以后又在这个监狱里边又转一圈，又就卖出去了。所以这个腐败是个好东西，真的。你要听那个东西，你什么都知道。你看我在里边都能知道，徐文丽到美国那天，我听得清清楚楚啊。徐文丽讲，她要和这王有才分享权利，是吧？这个挺有意思的。其实我啥都知道，但是只是他们不敢私下讲啊，大家心照不宣的。你囚徒全体，我跟你讲的，那什么没有不知道的事儿，是吧？所以这个电台千万不要停止啊！这是我跟你们讲到法国去的这个所见所闻哈、啊。那时候还看到就是六四流亡到法国巴黎的一些六四的学生，张建活那个时候啊，张建、王龙蒙那些人挺潇洒，在街头就是在那演唱的，就是天安门那个歌曲啊。就在那个十字路口，这很有意思啊！张健还把他那个他身上不取出一个子弹吗？那个子弹给我看，我摸过他那个子弹，锃亮锃亮的子弹头，从他那个腿里取出来的啊！这兄弟现在倒下了，你中共给他设了圈套，给他骗到泰国杀掉了啊！王龙蒙我看起来还挺活跃的啊，那是个艺术家，挺有意思的，给我留下深刻印象啊。可惜呀、啊，他为什么给他干掉？因为他太年轻了，中共害怕他将来成为领军人物，就像辽宁的是吧？这个流亡出来的营口的啊，那哥们也是，就是非常小心呐、啊，千万我跟你讲吧，你中共的眼和线在海外的很多呀，包括假装的什么民运的人士。给你点好处，给你租个房，什么东西，你轻易别相信。我告诉你啊，天上掉不下来馅饼，记住啊！我跟你讲，这话永不听我劝。我说你别住别任何人家里，你都要自己租一个房子，因为你刚来嘛，因为那时候不能见人，那不封控，疫情封控嘛，咱们都不能出门啊。他打电话给我，跟我话永讲，我说你不管谁给你提供住处，你都不要去。这个时候，因为你刚到一个这个地方，你觉得挺自由的，但是中共在那手会甚至藏着呢。我跟你讲，尤其是你一个人，对不对？挺寂寞的。哎呀，他不怎么听，我发现啊，我到现在保留他，我和他微信通话，我还有啊，这很可惜啊。我就怀疑他也是，我刚叫人给害了，给他给骗出去了，骗出去以后用这个溺水哈、啊，你就看那个消息。一出了以后，谁先发布你就知道很诡异啊，是吧？这个等到中国民主转型以后，这内幕就会出现了啊！只要是他们干，都会有记载啊，将来一定会受到新的人民政府的查办和惩处，一定是这样的啊！我要告诉你们。那么我们再来看看大消息啊，大消息就是这个以色列和伊朗的爱恨情仇，这是美国最近报道，这篇文章写得很好啊。非常这个有这个历史感的，他告诉你这个以色列和伊朗之间的这个
由来已久的爱恨情仇啊，说以色列星期五4月19号对伊朗领土发动了袭击，这是两个中东宿敌之间的。为什么宿敌？以前就恨新仇啊，他们之间以牙还牙的一次交锋，这显示着以色列和伊朗长期存在的影子战争已直接浮上了台面。4月13号，伊朗向以色列发射无人机和导弹以后，以色列总理本雅明·内塔胡，誓言以色列将做出回应。德黑兰此举是对以色列本土发动的首次袭击。为了报复以色列的疑似4月1号的空袭，伊朗驻叙利亚首都大马士革的领事馆，还是美国之音。因为美国之音的这个，你说这个英文也好，中文也好，我非常佩服双语好的人哈。说以色列和伊朗的冲突是自去年加沙战争爆发以来，中东更大范围内局势升级的一部分。两国的敌意可以追溯到几十年前，双方通过陆地、海洋、空中和网络进行一系列的秘密战争和袭击。他就告诉你，1979年，他举了些例子啊。1979年是，将以色列视为盟友的。伊朗亲西方领导人叫穆罕默德·里萨阿拉，你看这79年多久啊？在伊朗伊斯兰革命中被推翻，这场革命建立了一个新的神权政权，这个反对以色列成为意识形态的必然要求。啊，等一会儿我给上面的打开，又小的字太小了。说1982年，他又举了例子，随着以色列入侵巴黎，黎巴嫩啊，随着以色列入侵黎巴嫩，伊朗的革命卫队协助黎巴嫩的什叶派穆斯林建立真主党了。以色列最终将真主党视为其边境最危险的敌人。然后他又讲到1983年，你看这个故事多少？到了1983年了。1983年是什么呢？是由伊朗支持的真主党利用自杀式爆炸袭击。他那个地方的人挺猛啊，动不动就是爆炸式袭击啊！你看，这个我已经找到这篇文章啊，《美国之音》这篇文章，这篇文章字很大呀，我看看这文章啊。因为现在我的年龄大了一点点啊，现在眼睛有点视力有点不行了啊。1979年，这讲到1982年了啊，随着以色列入侵黎巴嫩，伊朗的这个革命卫队协助黎巴嫩什叶派穆斯林建立了真主党，以色列最终将真主党被看成是边境最危险的敌人了。说83年呢，由于伊朗支持的真主党又利用自杀式爆炸袭击，将西方和以色列军队逐出了黎巴嫩。10月，一辆装满炸药的汽车冲进了以色列的军方的总部，随后以色列呢以。从黎巴嫩大部分地区撤军了。你看，他们来来回回搞了好几轮了啊！1992年到94年又打起来了。阿根廷和以色列指责伊朗和真主党策划了92年在布宜诺斯艾利斯的以色列大使馆和94年该市的一个犹太中心发动的自杀式爆炸袭击。两起攻击均造成数十人死亡，但伊朗的真主党否认犯罪犯行，啊，否认这个罪行了。那么到了这是2002年了，又一起啊，伊朗被揭发拥有秘密铀浓缩计划的消息，就他正在搞核实验和核工业啊，消息引发了外界对其试图制造核武器的担忧，但伊朗呢否定。以色列敦促国际社会对德黑兰采取强硬行动。2006年，4年以后，以色列在巴黎与真主党进行了为期一个月的战争，又打了一个月。以色列企图歼灭真主党，但未能成功。那到了2009年，在一次演讲当中，伊朗最高领袖哈梅内伊这个称以色列为危险期、致命的癌症。你看他们之间这个越整越深呐，仇哈。2010年被广泛称为是美国和以色列开展的阵亡，电脑病毒攻击了这个纳坦茨核设施的电脑网络，
这次以色列这昨天的攻击不是讲了核设施城市嘛哈，附近，这是首次公开一致的针对工业设施进行的网络攻击。就他们之间呢，就战争地面的冲突变成什么网络了啊？12年，伊朗核工业家叫罗桑，在德黑兰被一名摩托车手在他的汽车上放置炸弹身亡，看见没有？他把他的一个科学家干掉了。一名德黑兰官员指责是以色列制造这次袭击。那到了18年，以色列总理纳塔胡，对时任美国总统川普溃除伊朗与世界大国的核协议表示赞赏。他长期游说各国反对此核协议，并称川普的决定是历史性的举动啊。现在外界都讲美国这些政要说很多都属于犹太人啊，谁知道？我没有研究啊。那么这年5月，伊朗军队向以色列占领的叫戈兰高地又发射了火箭炮，以色列袭击了叙利亚境内的伊朗军事基础设施。说2020年到了这个新的世纪了啊，伊朗革命卫队精锐圣城旅指挥官叫苏莱曼尼，这个大家都知道是吧？被美国的干掉了。美国无人机对巴格达的空袭当中身亡，这次空袭搞得很惨烈。据说他那个武器真厉害，是吧？那武器他是在打在他坐在房车里边，是吧？那个武器进去以后，说是把他给绞杀了。说这种精准打击到什么程度？就是你要如果是在驾驶员这个位置上，他在副驾驶，是吧？都不会伤害到旁边的人的。你这个老美这个高科技含量高的武器啊，如此了得啊！为什么中国想和美国打仗根本不是个儿？我跟你讲，别看这个你的军舰那么多，像下饺子一样，你根本不是一个层次，叫代差啊！要再过几年，就是如果现在不去这个处理中共目前这种这个军事发展这个情况的话，现在还不去阻止它，以后再发展很难讲。就现在，它和美国不行。伊朗对这篇文章讲哈，伊朗对伊拉克驻美军的基地发动导弹袭击作为反击，100名美军受伤。就最近后来伊朗报复了2021年伊朗指控以色列就刺杀了伊朗的核物理学家叫莫森，西方情报部门称他是秘密开发核武器能力的最后幕后策划者。德黑兰长期以来一直否认有任何此类的野心呢？说2022年，这个拜登上台了啊，和时任以色列总理，伊尔拉皮德签署了一项共同承诺，誓言阻止伊朗取得核武，以显示长期在德黑兰外交问题上存在的分歧的盟友之间团结。说这项承诺是拜登作为总统首次访问以色列的耶路撒冷宣言的一部分。在这之前呢，拜登对当地一个电视台说呢，他不排除对阻止伊朗取得核武采取最后的手段。那么24年，就以色列疑似空袭了伊朗驻大马士革的大使馆，造成7名伊斯兰革命卫队死亡，其中包括2位高级指挥官。啊，有一个不是他的，有几个亲友在里边啊，含在里边。以色列未确认。也未否认对此负责。这篇文章最后讲，4月13号，伊朗以一系列无人机和导弹对以色列领土发动了什么呢？史无前例的直接攻击，就伊朗又开始回击。他们俩一来一往的是吧？搞得是越来越紧张，矛盾越来越深呐。这个冤冤相报啊，何时到个头是吧？何时是个头？知情人说，这导致了以色列于4月19号对伊朗领土发动袭击。就是昨天不是联合国要讨论这个巴勒斯坦建国的事儿吗？结果美国又投了这个反对票啊，又使这个事儿泡汤了。这个可见现在整个世界局势进入了动荡的年代啊！那么等到下一场吧，给大家再接着介绍啊。刚才为什么详细跟你们分享了美国之音这篇文章？这是一个背景，你只有了解了这个背景，你才明白眼下这个以色列、伊朗这个事儿多难处理啊！所以，当世界老大什么不容易啊？你看这个拿破仑怎么讲的？说是把这世界背在身上，这活挺累呀、啊。你要想统治整个世界很累，就习近平这个本事，
扛麦子，麦子那么容易扛啊，是吧？其实当世界老二挺好，是吧？跟在美国后边杀青不挺好的吗？韬光养晦，是吧？像人家胡温那个年代，政策是对的，赚了钱多多改善老百姓的生活，劳动保险、医疗保险搞得大家都挺乐，是吧？闷声发大财也行啊，是吧？你关键别你光是你们这些发大财，你让中国人民都发点小财儿也行啊。好，谢谢，再见。